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栀子上麝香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山楂催肉烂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陈皮清香解腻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山奈提鲜棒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灵草去疫防腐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排草能养汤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丁香增香透骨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花椒去腥提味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小茴香压腥增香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枇杷煲汤养汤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罗汉果增甜回甘。这是什么香料？这是当归改口感。